予人恩典拢无煞。开咱的心看，平安福气有这呢大，咱着了开声吟诗，予天地拢总三家欢喜。天父恩典真正大，天父恩典真正大。日日地因带，无论风雨也平静，伊拢地作伴。咱着笑脸伊的恩，日日永有存。予灾的艰难变正欢喜，烦恼变福气。伊着较因带，予人恩典拢无煞。开咱的心看，平安福气有这呢大，咱着了开声吟诗，予天地拢总三家。伊着较因带。因着较因带，予人恩典拢无煞。开咱的心看，平安福气有这呢大，咱着了开声吟诗，予天地拢总。伊着较因带。伊着较因带，予人恩典拢无煞。开咱的心看，平安福气有这呢大，咱着了开声吟诗，予天地拢总三家欢喜。各位兄弟，爱开咱的心看，咱的心若偌宽，平安福气就偌大。吼，愿主施恩伫咱的中间，互天地拢甲咱做伙三甲来敬拜。咱要建立一群大能的勇士。我要建立一群大能勇士，一群充满乐的勇士。伊要靠我的灵气传福音，搁要荣耀我宝贵的名。主啊，兴起建立教会，互阮靠你来坚固，正做合一。你的基体，伫你圣行的国度，我要建立一群大能勇士，一群充满乐的勇士。伊要靠我的灵气传福音，搁要荣耀我宝贵的名。主啊，兴起建立教会，互阮靠你来坚固，正做合一。你的基体，伫你圣行的国度。愿主建立咱独行教会，咱接续要唱主啊，兴起独行教会，好无？好，咱要甲迄个建立改做独行哦，吼，互咱做伙三甲来吟。建立教会，互阮靠你来坚固，正做合一。你的基体，伫你圣行的国。主啊，兴起独行教会。主啊，兴起独行教会，
互阮靠你来坚固，正做好意，你的基体，伫你圣行的国度。我要建立一群大能勇士，我要建立一群大能勇士。一群充满了的勇士，伊要靠我的灵去传福音，搁要荣耀我宝贵的名。主啊，兴起，导向教会，互阮靠你来坚固，正做好意，你的基体，伫你圣行的国度。再次祝福求主啊！主啊，兴起，导向教会，互阮靠你来坚固，正做好意，你的基体，伫你圣行的国度。咱的教会真做俄勒的教会，嘛真做上帝所采用的教会。上帝早用采用基甸勇士，嘛照安尼来采用咱，互咱真做基督的精兵。咱同心来祈祷。特别阮的主宰，阮的主，你是阮生命的主宰。阮知你的恩典真正大，伫你底因带，主你每一日教阮三当行。主啊，帮助阮，阮的生活有你伫阮的中间来引带陪伴阮。无论阮经历任何的困境，也是欢喜的事，主你拢帮助阮，阮将烦恼变做欢喜。因为主你的引带，阮知你的恩典无煞，嘛，互阮的心开阔来迎旨。主你的灵踮伫阮的内面，踮伫阮的心中，因为伫阮的内面，大的、我的比世上所有的，才会偶像搁较大。因为主你的权柄是大，搁有气力。主你有你的方法来引带世间，带领全世界地球，无论各所在发生的战争灾难，主拢是伫你的业力的下面。有时阮真期待战争会当紧结束，愿上帝你帮助，你的权柄、你的圣手亲自来掌管甲业力，保守全世界所有一切，无共款国家伫胜利、伫主你的敬拜甲娱乐。阮今仔日，阮的礼拜，主你的话来启发阮，成做阮生命的亮光。祈祷靠最后所基督的圣主名，阿门。礼拜大圣搁一届提醒咱兄弟吼，咱行动电话若未关机的请咱来关机。咱的音会经诗405首。主上帝早起时，你会听我的声。早起时，我要对你拜列我的祈祷，望你。我要入你的圣殿，
我心敬虔，心敬虔，我要伫你的圣殿敬拜你，我要伫你的圣殿敬拜你。恁着学乐耶和华，耶和华的奴仆啊，恁着学乐，学乐耶和华的名，愿耶和华的名受学乐，对即时到永远，对日出到日落的所在，耶和华的名是应该学乐的。咱做来吟诗，圣诗第2首，圣哉圣哉圣哉，请咱起立来吟全首。圣哉圣哉圣哉，全能大主宰，咱着唱歌这声学乐，上主尊名。圣哉圣哉圣哉，将你天地加派。上帝至尊至冠主宰，圣哉圣哉圣哉，万姓拢敬拜，免有家门。
天地宝座前，千千万万天君，每日道路敬尊，春夏感谢，永远上帝大恩。圣哉，圣哉，圣哉，全地大主宰，万民大声吟诗，何乐上帝主庇。圣哉，圣哉，圣哉，尊严高山山。阿罗三位是独一的主宰。阿门。请你愿徛伫，咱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列岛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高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的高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咱做来启用启用文第7。启用文第7，诗篇19篇。我来起，请兄弟来引。天宣布上帝的荣耀，即日对迄日讲话，无言无语，因的声音传到全世界。这声，上帝为着日头伫天顶大布边，日头亲像新郎对洞房出来，对天的这边出来，射到迄边。上主的律法完全，上主的命令可靠。上主的诫命公正，上主的教示纯洁，敬畏上主着纯真，永远无改变。比金比真侪纯金较贵重，独特互你的仆人得到警戒。世人会知家己的错误，求你保守你的仆人，互伊袂故意犯罪。我就正做无通指责的人。这声，上主，我的避难所，我的救赎主啊！愿我的嘴所讲的合你的旨意。咱做下头来祈祷。阮是天父的爸，阮感谢你，你是天地的主，万项好事、万项好物的源头。阮感谢你，因为你会听从赏赐，逐项的恩惠。互阮来感谢你。
为着你的固守，赐阮平安喜乐，阮感谢你。嘛为伫即个混乱的世界，世界也有饥荒战争的时代，你赐阮台湾即块宝岛，互阮通徛起，阮感谢你。除了感谢，我嘛要伫你的面前谦卑承认阮的罪。阮是你用土粉所做的，阮的内心充满罪恶甲不义。亲像保罗所讲的，我所得行的，毋是我所意爱，反倒所愿的，我去行伊。虽然阮知，阮应该照上帝的律法，也是主耶稣的教示来行，总是因为阮的软弱，阮的罪性。互阮所行出来的，常常是无合伫上帝的公义的。主啊，求你赦免，嘛求你怜悯阮，教示阮，互阮会晓靠主耶稣基督的救恩，用心智顺服上帝的法度，较赢罪的管辖，活出得胜的生活。感谢主。你有对死搁活，上天了后，搁赐落圣神伫阮的中间。阮看见初代圣徒，因为圣神降临的大气力，互因充满能力甲勇气，伫短短的时间，将福音广传到欧洲、非洲，甚至到伫亚洲东方的印度。阮在圣神嘛一直甲阮伫地，恳求你教示阮，互阮会晓勤读圣经、交祈祷、爱聚会，互圣神的感动常常伫阮的内心，激励阮行踏有主的款式，活出圣神所结的果子的功效，来见证主的名。阮安尼祈祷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献诗圣歌队因要吟的诗是：俄罗主敬拜主到万代。咱同尾节咱看林牧师的手势，咱加入做伙来俄罗。
今仔日的圣经记载伫旧约士师记第7章第1节到第8节，20节到22节。第456页。好，现着我来读。亚罗巴勒就是基甸，甲所有对伊的人透早起来，伫哈律水泉边扎营。米甸人伫因的北边，近瓦摩利山的山谷扎营。上主对基甸讲：对你的人伤多，我袂当将米甸人交伫恁的手。这免以色列人对我夸口讲，是阮靠家己赚赢的。你着对人民宣布，若有人惊死，通离开基列山倒去，安尼就有22000人倒去，还剩10000人。上主对基甸讲，人还伤多，你着带因落去到水边，我要伫遐为着你拣一寡人。我甲你讲，倒一个通甲你去，迄个人就当甲你去。我甲你讲，倒一人毋通去，迄个人就毋通甲你去。基甸就带人民去到水边，上主对基甸讲：遐会亲像狗，用泉水的人徛一边，跪落去啉水的人徛另外一边。用手捧水起来泉的有300人，其他遐个拢跪落去啉水。上主甲基甸讲：我要用这个捧水起来泉的300人解救恁，将米甸人交伫你的手，其他的人拢通倒去因兜。安尼留落来迄300人对其他的人接粮食甲扫角。基甸就解散其他以色列人，互因倒去因兜。米甸人扎营伫以色列人下面的山谷。20节，三队的人拢分扫角，讲破翁仔，倒手举火把，正手举扫角。因大声喊讲：为上主举刀。为基甸举刀，因伫兵营的四围，逐个人徛伫家己的所在。全营的敌军哪发哪逃走。迄300人分扫角的时，上主互米甸全营的人互相抬来抬去，全营的人拢逃走去西利拉的白石滩，一直到瓦郡。塔巴的阿伯米何勒。今日牧师讲道的题目：教会需要质的提升。兄弟，大家平安。平安。进入6月份，时间过了真紧吼。6月过了，这个年就过了一半。2022年。就渐渐会过去。求上帝帮助咱，在年终的时候，伫这年接近年的中午的时，咱更加搁爱来伫咱的信仰的内面来活出基督徒的香味。今仔日讲教会需要质的提升，其实质真重要，量嘛真重要。就是讲咱重迄个质，就无重迄个量。量迄个质是甲咱讲，如果咱的教会全部若拢是囡仔。拢是小朋友的教会，安尼即个质就有偏较年龄偏较少年偏较细汉。如果咱在座的兄弟姊妹若拢是超过65岁，拢有领老人年金的较侪，安尼咱的质就偏向年岁较侪，是毋是？所以咱质爱平均，就是有囡仔，有主日学，有青少年，有青年，有妇女团契，有。遮个无共款年龄的组织的成员，安尼即个质就真平均。也是讲咱的教会女性较侪，男性较少。即摆教会是较偏向男性较侪，男性的信徒较侪，女性的信徒较侪，
男性的信徒较少，吼，所以这嘛是爱平均吼，伫性别甲年龄哦，拢需要平均，这个是一种质的表现。愿上帝甲咱三个同在，保守咱的教会，咱同心来祈祷。主听阮，互阮亲像基甸勇士，虽然少少300人来听赢迦南人，互阮照着安尼精神，嘛建立阮的教会，互阮的组织，互阮会当勇壮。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基甸会设立的精神，就是用今仔日士师记第7章的故事来成做因设立的宗旨，以及因的精神的经节甲事件。所以基甸花伊的 logo 就是一个瓦器吼，一个翁仔吼，了内底有一个火安尼咧倒就亲像咱拄仔所读的圣经，讲破即个翁仔了制造即个声势然后佮分扫角拿刀来参赢即场的战争。伊每一届的聚会，国际基甸会，因拢爱唱"我要建立一群大能勇士"。每一届的聚会一定拢会唱即条。虽然即条毋是因的会歌，但是呢，因聚会拢会安那唱即条歌。我要建立一群大能的勇士要去建立教会，然后安那要奉主的名去传福音。所以伊拢分一本细本的圣经，可能咱有收过，捌看过，有可能去医院，有可能去什么所在去看到人放即种的圣经伫遐。所以愿上帝帮咱，咱会当支持这本圣经的事工。虽然因的圣经一开始是用饭店、旅馆、旅社做因真重要的中心，因为一间饭店有100间房间，因分100本的圣经伫因的抽屉内面，互人迄暝无意中去看到一本圣经掀开看到福音安尼虽然即种的方法敢若有较过时些总是因的目标嘛拢有达成。了后就是去学校、病院去分圣经互囡仔是遮的工作者所以就要分互囡仔分互学生，因就要甲伊圣经的包装，甲伊改良那是牛仔布牛仔布的圣经叫做牛仔圣经。伊嘛有当时会去军队传福音就用迷彩的圣经嘛有复式版的圣经嘛有印尼文的圣经，因为咱即摆有足侪移动劳工就用印尼文嘛有越南文的圣经。所以愿主会兴起咱互咱伫即个中间成做基甸的勇士。咱有当时会有一个数目的迷失会迷失，就讲咱爱建立数量足大的教会，无毋对，即个数量是咱传福音爱去，互咱引带人，互咱的教会数量增加。过去咱有101国家运动8家运动，伫差不多1950年代迄个时阵，咱的目标就是一个乡镇有一间教会。咱的教会嘛是因为安尼来分析出来。迄个时阵，毋茫讲一个乡镇拢有一间教会，所以咱看卖其实抑阁有的所在无有教会，像咱台中迄个，敢若有一个所在叫做外埔对吧？迄个所在就会会友拢去大甲做礼拜亲像安尼，咱的目标虽然有成长，但是抑阁有的所在无咱长老教会像邦山屏东的邦山就无长老教会，但是邦山瓦山迄边就有真侪排湾族原住民的教会。所以咱有当时有即个数量的即个迷失就是咱看卖即个32000人即个基甸一发咧有32000人要来军队，总是伊讲惊死的人你会当转去，剩1万人安尼22000就是惊死，讲会当转去我就走战争上惊什么货？逃兵战争上惊就是士气，逃兵就是士气会愈来愈弱，大拢走了去。
扫落就是面对前线的士兵士气真歹，大家拢逃兵，所以军队人来哪招啦。所以看到因的对敌，那亲像草莓遮尔多，安尼落得无数，做甲亲像海边的涂沙粉。书记第7章12讲，因根本就无可能。因本能的反应就是讲主啊，阮的兵力无够，阮的人数要搁增减。所以咱想看卖啊，真侪咱有即个数量的即个迷失伫内面。但是上帝拯救的方法，毋是用人所想的方法，是用非对称不对称的作战来处胜。所以咱要改变咱数量的迷失，就是咱质有当时会赢过量，质赢过量。所以今仔日的经节，咱的定调伫以少赢多机电勇士，拄好甲即个世界互相对应。有时咱看大个国家非常的强大，但是嘛毋通小看小小的国家。台湾就是爱做好遮个准备，做遮个准备。有当时咱即个数量的迷失会当改变咱来提升咱的质。即个世界的霸权甲武器的演进安怎？伫石器的时代，伫旧石器、新石器的时代，其实人类就有互相争夺，为着资源，为着生存，部落甲部落大个所在会互相互相为着要活落去，伊爱有水，也是爱有即片拍拉的所在。原住民嘛共款，所以即个出巢，即个出巢咧杀人头就是安那，嘛是为着生存，嘛为着证明家己有即个能力会当保护家己的人。了后进入即个两兵器时代就是讲这兵器拢是冷的，刀啦、剑啦，以前有迄个弓箭箭马。到火药时代叫做火器时代，就火炮；到航海的时代，就是用有军舰，顶面有载大炮。到进入工业时代了后，第二次世界大战，咱毋通袂记得，美国用2粒原子炸弹来结束即场世界大战。到进入太空的时代，可能以后的武器是太空的武器，因为这卫星就是亲像一个国家，伊的目睭甲耳孔，对无？但不时拢咧伫天顶咧甲你看，是毋是？咱即摆国土的测量嘛是用卫星咧监测这较会，通常无一间铁厝较会，这原本是一个空地，较会起一间厝起来，就去看讲你是毋是农地有黑白使用，等等遮个事。所以以后是进入一个太空的时代。咱想看今仔日的经济，伫科技甲武器、军队咧主宰这个世界的时阵。过去伫史书的年代，以色列人因生存的困境非常的艰苦，因为因的数量不比米甸人甲阿玛力人，所以因还未开战进前，这个米甸人、这阿玛力人，因亲像草莓遮尔济，落得无数。因的军队亲像海边的沙，所以遐姊妹如此软弱的以色列人，因根本无法度以少来赢多。总是最后上帝的方法，互因拍赢这场的战争，而且是完胜，完全的胜利，完全的胜利。但是上帝用偌济人，300个人，所以这300个人，互人甲伊称作是基甸的勇士，甲咱一般的认知是差真多。所以伫犹太人、以色列人要生活的困境的内面注用基甸正做一个领袖来拍赢这场的战争。伊嘛是为着因要生存，虽然因无优势，总是上帝借着这300个人来反转因族群甲民族的运命。所以咱人类的历史来看，是用强大的武器来取胜，来夺取这个霸权。现在的世界嘛是安尼，所以为什么美国讲话遮大声？是毋是？美国总统讲的话大家就爱伊若讲一句话，可能其他的所在拢迄个爱咳嗽，爱拢感冒所以愿上帝帮助咱，也我看基甸甲伊讲，你着
靠你的能力对缅甸人的手中来拯救以色列人。我要找你去，哇！这基甸真侪提示的理由这有真侪提示的理由，甚至即个主无伫因中间，伫因困难的时甲因帮助。迄个带领因出埃及的上帝伫搭了，为啥物上帝气杀阮，互阮将阮交伫缅甸人的手中？在因在因甲咱算账，在因安怎对咱甲咱欺负、甲咱侵犯，所以迄种族群无能力抵抗，迄是一种对生存的失望，甲未来迄种无盼望。所以既然讲我敢有迄种的能力，我伫马拉西的支派中间是送香的，我伫我的厝是弱小的。哇，基甸有遮多的理由，有遮多的理由，所以我想看觅上帝气杀以色列人，互以色列人感觉讲咱因的主伫倒位，因的主伫倒落。有时咱的教会嘛面对安尼的困境。最近看到一篇的报告，透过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研究者，伊有参考中华基督教会也是华语教派所做的研究，甲咱长老教会所做的研究去对比，发现讲咱伫疫情了后，所有的教会平均减20%的信徒，就是聚会人数啦。聚会人数减少20%，我俩算算嘛差不多。以咱若讲用180个去算，减少120个，差不多剩150个。嘛差不多咱即马现在差不多礼拜的人数左右。所以愿上帝帮助咱已经失去20%，这是大家教会拢面对，包括华语的教会，伊嘛是面对安尼的一个处境。所以面对这个处境，大家拢无法度避免的是，要安怎重新搁再凝聚，互大家会教会的这个力会当搁较加强。这就是咱即马所面对的一个课题。所以上届危机的时代，嘛是一个上帝伫危机来创造机会的时代。所以上帝保证，伊要甲以色列人同在。所以讲，伊讲你著靠着遮个气力，对缅甸人的手中来拯救以色列人，我敢毋是已经找你去啊吗？是毋是？第6章12节耶和华的使者基甸讲，大能的勇士啊，耶和华甲你同在。大能的勇士，耶和华甲你同在。所以基甸是上帝的使者来甲伊讲的是讲，你是大能的勇士。所以为啥物叫做基甸勇士？300个人拢甲基甸共款。所以基甸有找真侪理由提示，但是主甲伊拍保证。第6章有讲，上主对伊讲安心，毋免惊，你袂死。真正基甸嘛无死。耶和华对伊讲，你放心，毋免惊遐，你无抵到死。所以主甲伊同在，要互伊成做一个领袖。所以伫民族这存亡存亡的危机，也必须要有人站出来，必须要有人站起来。伫国家要灭亡民族要灭亡的危机的中间，基甸站起来，分扫角来召集众人，有32000人自愿参加。其实要甲缅甸人相战，32000人还阁真少。因为战争是一种的消耗，包括人员的消耗、兵器、武器这个耗损。所以讲，上帝啊，你有没有搞错啊？3200都不够了，你还请22000人回家，不用上前线作战，多好啊！这好，是不是？1996年，若讲李登辉总统讲有可能阿强会拍来，金门的部队伤多啊，3000人拢倒来台湾，我第一个自愿，是不是？是不是？迄阵1996年咱台湾有世界的台海危机，第3届就是讲，就险擦枪走火，
若大家拢无守本分吼，有可能摩擦，有可能就拍去。吼，啊，加在美国伫背后要看，视线毋对哦，啊，就派2台航空母舰，安尼甲你为台湾海峡的中线甲你开过，啊，就大家拢安分无事。讲上帝，你有毋对吗？啊，咱1996年险啊要烧一个时阵，啊，李登辉总统无讲，前线的部队伤济啊，啊吼，一半的人拢调转来，无啊，迄武器拢偷偷运去前线咧。啊，迄时阵咱无做啥物准备，咱的飞弹无够，拍无够远，吼，咱只有迄个攻6火箭，啊，攻6就拍1-2公里尔，中国已经有啥物东风导弹，要安怎？就改良咱的天宫飞弹，迄个是空对空的，改良做可以地对地的，偷偷运去东引，运去大同，运去金门，运去马祖，你知影无？吼，这拢后来维基解密的，吼。所以，愿上帝帮助咱，因为上帝的想法一定是关过人的方法。伫即个民族存亡的即个时阵，上帝用不对称的作战方式，无对等的作战的方法来赢即场的战争。上帝搁拍保证，所以咱想看觅剩1万人还搁伤济呢。上帝讲来做一个试验，经过啉水的试验了后，安怎？就300个人都到，就是即300个。上帝甲基甸讲，什么人会当去作战？什么人袂当去作战？咱想看嘛，要战争，就爱调兵、调粮食，搁爱征税，搁爱调物资，搁爱做武器，搁爱调兵、调兵遣将等等遮。但是上帝用兵讲即300个人都够，所以即300个人军队基甸勇士。所以咱来想看觅咱上帝国要建立，福音要建立，教会要建立，上帝要爱咱诚做什么种的人？你是要诚做迄个22000人自愿就家己转去，还是要诚做迄个9700个人的中间？300个人可能有伊的属性，就是因警戒、因警戒。现代战争的概念嘛是发展不对称的作战。上帝伫史书的时代已经用一场安尼的战争来完胜所以咱咧用咱咧数量的增加嘛，爱有当时来想看咱的质是要提升所以咱伫教会，咱要诚做什么种款的人？咱要诚做咱要诚做什么种的人，互上帝来使用。所以当危机来临的时阵，上帝咧找遮个愿意为着真理行出的人，所以遮个人就是迄种提升的人，所以无论兵有偌济，但是安那，咱知影讲遮个人，伊是绝对互将基甸的领导，互上帝的权能透过安尼来显现，诚做一个得胜者。上帝嘛看到人的心，当咱知影咱非常的软弱，亲像基甸一样，但是主甲咱保证，300个人可能损失无济，但是咱看到迦南人，因安那因散了了，而且横尸遍野，所以咱想看觅军队基甸足侪人是什么种的人？其实伫日本时代，日本战争到伫Okinawa战争，也是到美军这个麦克阿瑟将军已经降服已经将菲律宾佮重新甲伊控制了后，佮夺回来了后，大日本帝国就知影讲伊即声惨要安怎？武器嘛无够一台飞行机甲你换一台军舰，叫做神风特工队。咱台湾嘛有遮个基地，遮个飞行员安尼互大家壮心，你得开即只飞行机开去，慢佮转来就甲弄落就对一台飞行机换一台军舰，1号的一粒手榴弹就炸一个班，
哦，啊一台一包炸药要甲你换一台战车，这就是较早真早的不对称的作战。总是日本时代，日本帝国用这种方法，最后是失败的，吼，最后是失败的，无成功，因为因无遮尔多人，嘛无遮尔多武器，吼，以及美军伊用足大的军力，吼来针对最后战争的即个部分。所以军队基电的人，伊是啥物种的人？有啥物会当以少赢多来赢过对敌？上帝将这个人数一减再减，所以关键毋是上帝无看人数，是看这个人的品质。甚至上帝方法上帝伊想的透过人的方法，透过即个筛选，透过甲伊睇过，这就是咱要用的啦。所以拯救的方法有当时超过咱所想象，超过咱所想象。所以咱提升质量的关键就是讲，咱要安怎真做上帝手中即个精兵精锐的勇士。台湾城有一个精兵团，这个精兵团因做一项工作，我感觉我非常会佩服。这个精兵团就是讲，咱伫台湾拢伤舒适出去到便利商店，囡仔要读册，就有时大人甲伊载，有爱去补习，要食啥真方便。这个人安那，伊就爱为着主来传福音，去较偏远的所在，缅甸、泰国、北平遐，因即摆还阁有诶所在还阁无自来水，去靠雨水咧生活。囡仔读册，3个人一本册，4个人一本册，下课了后。毋是去补习，是去参与做事，毋是去补习咯，是去做事。几年前因拢去遐个所在传福音，甲因教英语，甲因指导因的功课，互因以后大汉了后，若无要做事，会当去社会有一份头路。所以咱想看卖上帝工作从来无依靠人即个人数的优势，是伫工人的素质。所以上帝对基甸讲，这个人阁伤济，免得以色列人夸口，是靠因家己太赢。上帝要互以色列人知影讲，伊是万权力的主。所以第一，无自夸，无夸口，上帝要用质来赢过了。上帝警调足侪人是为着要避免太赢了，讲阮就是有32000人，阮才太赢。安尼上帝的民主要放入底。有当时咱得到恩典，煞袂记咧恩典，这是咱所需要调整的。保罗先生伊的祈祷是大有功效，伊嘛捌做医治的祈祷。总是伊安那，伫所有乡讲，伊有一支刺，伊身躯顶面有一支刺，上帝无医治伊，但是伊知影留即支刺的理由是无爱互伊过头自高。骄傲自大，这个是要互伊会当谦卑了。所以咱第一，咱爱无自夸，无夸口，坚定第二爱坚定信靠上帝。所以咱学习，当时咱用质来赢过量，毋是咱无要重视咱的量，是要互咱知影讲，咱有100几个兄弟姊妹伫遮，咱着爱做来侍奉。来服侍，咱如果咱若是要做一个来礼拜煞，拍拍屁股就走了，那也没关系啦。上帝嘛会祝福你。总是咱想看卖，有当时咱会当加做甚物代志。你了后渐渐，我发现讲教会咱的同工拢一直重复，较做的就是迄几个，拢是素面孔。安尼要安怎，互即个质会当慢慢提升，咱服侍的人会当有一寡清楚的人愿意来侍奉来迄个穆迪一个真出名的报道家，伊研究圣经发现摩西拄有40年，伊讲40年以前讲 I am somebody， 意思是讲我是某某人 ，I am Moses， 我王宫出身的咧，
我搁较迄个嘛是公主甲我请大汉的，按3巴蒂。了40岁中间40岁伫抗压，你是讲按nobody，我啥物拢毋是啊，自我破处。较早是自我膨胀，了是自我破处，啊，迄个上帝来竞选。了最后40年，带领一些百姓出来敬吼，按 God's body， 完全委身，吼，我是上帝的身体。因为上帝透过伊来传达伊的命令予犹太人吼，一些百姓。愿主帮助咱，互咱的性命吼，较早进入 I am God's body， 我是上帝的身体。咱知影5个饼、2尾鱼的故事，4本福音书拢有记载，互5000人食到饱，最后剩12斤，毋若食饱阁有剩啊。所以耶稣嘛惊5个饼、2尾鱼，这小小一个囡仔的中斗顿饲饱5000人。这个是上帝的权力，甲伊的信仰。第三，咱来做好准备。啉水的人有2种人对吧？你是倒一种？就规个用足舒适的方法来姿势来啉。一种是徛咧那个水搁盘起来所以上帝讲这拢放松的，太松懈了，回去吧这个警戒人也素质真悬，上帝来使用，这3摆人就好。所以有时咱太安逸了，有时咱放松。几年前这 COVID-19 就是伫教会拢无完全，所有全世界，莫讲台湾，全世界所有的教会、所有的组织，包括公司行号嘛共款，大家拢无做好准备，就安尼来发生。2014年，我就捌听顾启允牧师咧讲媒体宣教的重要性，媒体宣教。2014年，伊就讲以后就是大家拢是自媒体的时代，对媒体0.0讲到3.0、4.0，迄时阵有听有懂但是要伫教会撒足困难撒，因教会就开始储备安尼能量。2014嘛，经过7年，疫情发生，因拢早就准备好。因的奉献拢伫线上奉献，1仙都拢无减。伊牧师讲，阮人数嘛无啥减，奉献嘛，因拢用网络追踪嘛，小组，组长就这10个、20个，你无奉献，组长就甲你约我迄时阵是捌有真正有几个会友足甘心，因徛来办公室，干事这奉献就紧走，因为迄时阵袂当人甲人接触，所以咱想看觅先知就是先知2014年的，我参加迄个会，3天2夜咧讲新媒体的宣教，但是到今你知影，人手一机的时代，你逐工接触偌济的讯息。足偌济的短讯息、影片也好，甚至有足济咱无经历到伫手机内面，咱拢会当原来这歌会当唱到遮尔好听，兄弟团契要聚会进前拢放一个足好的音乐，我想讲迄话我嘛无啥知咧昨听流水之声迄个调会的献歌队，感觉唱了真好，这我嘛后来我是嘛昨较知影。所以即马知识大爆炸，咱看到一件代志，咱就知影，流水之声，嘛咱的献歌队以后嘛，这涌泉之声，还佫有一个教会，因有麦仔日，咱今日有2支嘛因为教会因有这个弦乐团所以愿上帝帮助咱，要随时做好准备啦。当人的一着上帝开了就完全来显现。当这一着就会完全来显现。所以咱无自夸，无夸口，爱信靠上帝，爱努力做好这个准备。所以有当时这质会提升，质爱提升，就是人若着，人的质若着上帝的开了就来显现。所以咱袂惊爱勇敢军队，不要太散漫
爱伫生活中间保持警醒，咱毋通各行其事，爱各就各位，爱各就各位，诚做合一顺服来高举基督。诗篇93篇第4，咱做伙来读好来。上主伫天顶显出威力，赢过海洋的大涌，压过大水大海的时。这个是上帝的权柄，上帝的溃烂，上帝的力量。所以耶和华在高处大有能力，胜过诸水的响声，海洋的大浪。1996年我伫遐，你有看到1996年3月30号。经过30年以后，AI 甲我讲要勇敢果决，我叫 AI 甲我生成一张照片，我伫遐顾迄台机枪，伊甲我讲有我在，不用怕，因为我也没有提前退，我是到1996年7月底，较济船倒来，过工去高雄13号码头去安尼退伍令。就是这台海危机对94年，其实94年就开始不平静了。恁拢无啥知影，94年达不时咧演习。到95年迄本册，1995闰8月到96年，总统直选。美国总统讲，Make America Again，Great Again， 佮再一次美国，佮大尾起来啦，伟大起来。咱当时要倒向对了教会，搁再一届 great， 你甲边仔讲 you are great， 你都毋敢讲对个，因为上帝较大啦，再次准备好，倒向对了教会，再一次伟大。不用，这就是报告的其中的两个表，咱小儿洗礼甲成人洗礼，拢差不多减少真侪。一给咱礼拜的人数，北地中会衰退最严重的就是这几个中会，大概拢减15%以上，运动中会减30%，就是这几年啦，2019年就是疫情进程，甲疫情结束2030年，伊会变，减差不多平均起来减20%左右，台中会。减20%拄啊好，咱拄好是即个平均数。彰化中会33%，小的中会减少，比率较悬。七星中会即种伫台北市的教会，拢也不能幸免于难，21%。各位青少年朋友。伊爱诚做后一个基甸来复兴，倒行张咧教会。即摆牧师甲你分3队，3队，所以即3队人最后因敲破即个翁从家己心内悔改，就是基督的性命啦，该照出来，牺牲家己。即300个人，这其实基甸这样做法，这300人是敢死队了，几乎等于是。敢死队了，但是这敢死队一届就要甲你翻转，所以咱要打造下一代的年轻人，找出谁是可以扛把子刚才阮教会一个前人讲，我是我家的扛把子，伊讲因爸将这个要饲这个家庭的任务拢交互伊啊，所以伊爱负责爸爸妈妈，佮爱照顾因长期的合格向量。时有3队的人马做出动作，就是敲破这个翁瓶子，就是放下家己，将心内内面的火把基督的性命，甲伊照出来。手摕这个扫角甲火把，就是顺服顺服元帅，顺服基甸，顺服上帝的命令。所以最后甚至无动用刀。就来征服米甸全赢的人，互因家己互相小台，安怎？最后因自家己灭亡。愿主帮助咱三角来祈祷。听堂的主，恳求你使用伫阮，阮的教会若爱维持量的增长，佮爱帮助阮质的提升，互阮知影阮家己还有佮真侪通学习的所在，透过基甸勇士。
怎样助力用对32000人到第300人，所以助力只有使用300人，就翻转这场以色列所面对的危机。阮现在这个时刻嘛，面对世界所发生的事，以及国内发生的事，以及伫世界的经济发展，以及阮的教会怎样伫这个所在来荣光主你的名，求上帝帮助阮，兴起阮诚做基甸的勇士，互阮的教会一直的提升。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的吟回应的诗，圣诗529首，伫我救主荣光面前，请咱起立来吟全首。请坐。注意，这首间我用这首来书写。
请坐。咱来看周报第3面，今仔日的金句，咱做伙来读2遍就好吼。上主伫天顶显出威力，赢过海洋的大涌，压过大水哗哗吼的声。诗篇93篇第4节来过一遍。上主伫天顶显出威力，赢过海洋的大涌。压过大水哗哗吼的声，诗篇93篇第4节。咱聚会表甲事项表，咱家己看。咱来看第4页本会消息。咱礼拜三伫2楼吼，伫咱即个所在迄个咱台韩的段宣吼，有3个兄弟诗歌赞美的同工吼，要伫遮做练习。第2点同款是今仔日吼，12点半咱的迄个小提琴班同款伫即个2楼礼拜堂，要有一个春季发表会吼，欢迎兄弟来参加。第3点嘛是今仔日吼，这是阴暗7点半吼，到9点半因此伫同款伫2楼吼，即个礼拜堂要举行活动吼，有一个音乐讲座爱注意就是讲，咱暗时咱2中的停车场无开吼。所以，干那咱的外口的总停吼，咱会当停机车。所以咱若要来吼，咱尽量骑机车啦吼，也是坐公车吼。若来到遮可能要找停车位吼，有较难啦吼。第4点，咱基督会是忍耐小组甲公益小组的代导吼，欢迎参加。第5点，咱逐年拢有迄个独行国小的一个毕业班吼，咱拢。有甲支持鼓励咱的迄个优良毕业生吼，今年有5班牧师会代表去颁奖吼。第6点6月13，迄个南投国中的体育馆吼，有迄个台中中会的曙光杯球赛吼，林牧师会参加吼。第7点后礼拜咱后礼拜爱餐后12点半咱伫3楼要召开6月份的定期中级会甲任级会吼。咱请中级会长、校长、队长、辅导等等吼，咱拢来参加。若准有要请假的，请明点指示来请假。6月21咱有圣礼典请兄弟准备心及主同坐道。第9点咱有3位兄弟吼，要参加迄个台韩联谊的短宣活动啦吼。这咱详细咱会当家己看吼。第10点咱8月16吼，咱有要去东宫吼，咱甲东宫教会缔结姐妹的一个纪念主日的联合礼拜啦吼。咱会当咱的小组长来报名一个人是400块。咱若无编辑小组的，咱会当办公厅来报名。11点一季的迄个新眼光，若准有要订的，请办公厅来订吼。12点后礼拜进前咱将迄个各单位的轮值表甲团契聚会表来交予干事来编排。第13点4年的读经计划，咱即摆较热旺吼，咱会当持续来读。关爱协会共款是拜2拜4吼。团契的部分，今仔日有聚会是妇女团契、社青团契吼。所以今仔日礼拜三妇女团契甲社青团契拢有聚会。厝外读经咱家己看就好吼。兄弟团契是伫拜6，青少年是伫后礼拜吼，少年嘛是后礼拜吼。主日学的部分吼，咱注意一下，就是讲吼，因8月15甲16，因要配合咱的周年甲去东宫的迄个日子，因会提早一天去哩吼。咱若要报名的。咱会当去办公厅来报名吼。基体关怀的部分，等下请牧师来带导。教界消息咱家己看吼。下面有迄个6月的庆生吼，咱会当甲即个表看卖。后礼拜吼要来庆生，咱若准即个表有楼顶的，咱注意即事来做见证。下面是顶礼拜的奉献，伫遮报告做领收。若有错误的，请我本人来做更正。好，下面的时间交大牧师。
有新的朋友伫咱中间无？咱做伙三角来祈祷，咱为着咱的教会来祈祷，特别是咱8月16号，咱要去东宫教会参加递交咱的纪念的礼拜，求上帝帮咱，咱同心来祈祷。较通的主，阮要伫你的面前同心祈祷，要为着阮的教会，当搁再一届来兴奉阮家己。愿上帝你的圣神来点着阮心中的火热，愿圣神无拍我阮这心中的感动，帮助阮用主你的话来成做阮未来方向甲发展的帮助。愿主你想互阮无看家己软弱弱小，亲像迄个基甸，伊感觉伊是一个弱小，总是上帝使用伊成做。这个勇士的领导者，伊一个喊话就32000人来军队伊。主你嘛使用你的学生，彼得伊圣神感染了后，第一次的讲道就3000人愿意来受洗。求上帝帮助阮，我无看家己软弱软正，帮助阮的教会佮重新徛在。虽然阮过去，阮的聚会人数比即马现在搁较侪，但是经过侪时代的挑战、疫情的挑战、时势转变，嘛咧影响整个教会的方向甲发展。愿上帝帮助阮高举你的性命，嘛互阮咱破碎家己，帮助阮会当来服从3合1。伫主你的引带带领，搁再一届，互阮的教会会当搁再一厝来徛起，互阮兴起阮的后一代。主你嘛超找后一代要兴起教会的未来的领导，求上帝施恩帮助阮。阮要为着阮的教会伫接续7月份8月份，无论是儿童营，也是去东宫教会。上帝，你保守因带伫这段的报名的时间，感动囝儿逝世甲家庭甲家长，互因会当来参与，帮助阮会同工伫规划这个事工。搁较重要的是，兄弟姊妹，迄个踊跃参与的心，这才是互同工会当得到鼓励、扶持的动力，帮助阮。今仔日阮的聚会，无论是妇女团契、社青团契，也是阮11点要伫遮咧敬拜同工，以及短宣的同工，阮伫遮的练习，主甲阮三角同在。阮安尼恳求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下面咱来行平安礼。来，咱为头唱一遍。我用主的听信心来听你，我用主的听信心来听你。我看见你内面有主的荣耀，我用主的听信心来听你。来，咱留言徛咧，咱来唱尾边的诗389。
阿罗上帝至权至尊。咱做伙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恩典，被上帝疼痛，圣神甲咱正大家三角地地对指示直到永永远远无煞。阿门。请坐，要倒闭会。